哇，哎，去法国读了4年书，整个气质都没有变呢。哪没有？人家明明气质就很好。行礼啦！就你一个人啊？对啊。哪里不一样？就是整个环境变得很舒服哎。有吗？天开都不觉得啊。有，因为我记得以前这边没有这么多树啊，而且也没那么漂亮。哦，那应该是因为现在这些行道树有人雇啦。现在很多企业啊，或是像公园跟行道树，他们都会照顾跟维护。像这一条路啊，就是旁边那个银行认养。做法蛮不错的。哎，哥，我们小时候常去那公园，感觉变很多哎。想去看看吗？走了。以前都没有发现这个公园其实蛮漂亮的，而且环境维护也很好哎。对啊，这几年公园环境维护的不错，你看，一点垃圾都没有。你在找什么？厕所啊，我刚喝好多水哦。你才出国多久啊？连厕所都忘了在哪？拜托，这几年变化这么多，在哪啦？那边啦，走，带你去。干净的哦，对啊，我上次上厕所的时候就觉得好舒服啊。我还以为跟小时候一样又臭又脏。哎，讲到又臭又脏，我们小时候放学常去的那个空屋呢？你说那个鬼屋啊？告诉你，现在完全不一样。啊？怎样不一样？哎呀！走了，我们去看就知道。走了，真的不一样。进来。哎。该不会真的有？你跟我去看就知道了啦。奇怪了，应该在这附近啊，怎么没看到啊？就是这里啊。这里怎么变成公园？几年前改建的啊，我们以前最爱的鬼屋变成了小公园。你记不记得以前这边路超难走的？你看，现在变这么平了，真的哎！我还记得我们都偷偷跑出来玩哎。对啊，我记得有一次你在那边跌倒，然后被妈妈知道，她把我骂半死。你还敢讲啊？你被骂完就没事了，哪像我啊，被禁足好几天，之后不管我做什么，她都有意见，偏心。她当然偏心啦，你是我们家唯一的女孩子哎，她当然比较在意你。不懂啦，我真的跟他没办法沟通。我去巴黎念书哎，他都不支持。你说什么他都 OK， 这不是偏心什么？你真的很爱计较哎。好了，我要去电影准备准备。哦。回家吗？我好久没回来了，走一走。小心点啊。待会见。
景真不错哎，啊，好浪漫哦。老板，欢迎光临。回来了。啊，外面好热，给我一杯水。水就好。嗯。要不要蛋糕？当然要。等一下。嗯。小姐，您的水。还有蛋糕。蛋糕等一下哦。哦。OK。哇塞，哥，你连摆盘都讲究啊。嗯。不客气啦。这是薄荷叶吗？对啊，我就觉得这个蛋糕放上了薄荷叶，整个蛋糕的香气就出来了。嗯，自从我放了这些绿色盆栽之后啊，整个店里的环境还有空气都被净化了。嗯，它不但可以当成我的装饰，还可以净化我店里的空气，而且变成无价的装潢。哇，我哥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有品味，而且很懂生活哎？那当然，不懂生活，没有品味，怎么当你哥啊？你刚刚去哪里散步啊？溪口码头啊。哎哥，那里晚上好漂亮哦，我觉得景色一点都不输国外哦。那当然，那是我们现在地方特色景点之一，最近才改建的。我刚刚跟我们一个常客聊天啊，他提了一个观念，我觉得很好。他说啊，我应该主动用心去拥抱，去关怀我们的环境，这样心美，环境美，人自然就会美。嗯，你知不知道妈退休之后在做环保志工啊？他怎么可能啊，这个人那么难搞，意见要多。还不是因为有一个人硬是要飞到国外去读书，搞得家里变超冷清的。妈退休之后，精神跟活力都不像以前一样。我就建议他找个有兴趣的事情来做。你也知道，妈平常就喜欢种一些花花草草。他就跑去外婆家那附近以前那个没有在用的地，好不好？种东种西的。每隔一阵子就会回去收成，就没想到附近的邻居全部一起响应，大家一起做环保志工，把那个地方变成一个很大的社区有机农场。每个人都会种自己想种的东西，然后再拿出来互相交换，所有社区的人就跟一个大家庭一样。你一回来就跟我说很多环境的事情，你不觉得有时候我们更应该主动去关怀我们的家人吗？舒服哦，真的。好了，走，妈还在等我们。嗯。他咋来哦？你还透早就来啊？
阿妹。马上退休之后啊，就是搬到这里，环境不错哦。嗯，好舒服哦。哎哥，这社区太可爱了吧！连狗狗都有专属上厕所的地方哎。对啊，哎，这边的人啊都超有公德心的，带狗出来散步还会随手清理。哦。因为我们在公园散步最怕什么？踩到地雷。天气。妹妹。嗯。你喜欢摄影吗？环保示范区摄影比赛。哎哥，手机组也可以参加哎，而且奖品很不错哎。哎，怎么样？要不要一起参加？一起。嗯。你已经想好拍什么？想好了。我跟你说，我想要拍人们呢很轻松自在在自行车道上骑车，然后享受那个绿化的都市生活。然后还有呢，我想要人们可以在顶楼的那个绿色植栽的空中花园，边喝茶边聊天，然后那个享受生活的满足感，怎么样？干嘛啊？怎么样嘛？好，太好了啊！赶快走了，我们走了。哎，怎么样？我觉得我点子很好啊。好棒，你好棒。妈，小兰回来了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嗯，回来的。嗯，国外过得好不好？嗯，还可以。你变瘦了耶。在那里不像在家嘛。可是长大成熟多了。妈，我帮你。好啊，你帮我剪一些地瓜叶。嗯，那怎么剪？你把这样拉起来。嗯，直接剪下去，剪那边，小心。好。对，这样。天啊！哎，这谁吗？哇，谁吗？你好。明天我们这个里啊有办一个环保活动，嗯，我们一起去做志工好吗？好啊，既可以做环保，又可以陪家人，为什么不做？嗯，好啊。原来我们周边的环境、家人、朋友，其实只要我们主动关怀和付出，幸福就是这么简单。